乘风破浪。如果你在冬季造访，甚至还可以坐在雪橇之上，在冰冻的湖面上信马游江。这里的绿化带很是宽广，生物资源也丰富异常。哪怕深秋天气渐凉，湖中的荷花荷叶纷纷退场，但仍然有其他花朵争相绽放。我们看到了很多小船，也有很多游览车辆，但它们处处锈迹斑驳，只剩一派漠视凄凉。只有塑胶跑道上偶尔有一两个行人兀自来来往往，这才是景趣多佳丽，江湖信渺茫。但无论如何，建设东丽湖的那段峥嵘岁月我们永远不敢遗忘。那场浩大的工程是一场和平年代的硬仗，多少前辈将血汗洒入战场，是他们的脊梁为我们担起了一片新的希望。那才是前人栽种，后人乘凉，前赴后继建设家乡。看到这里的朋友，记得一键三连加关注，和徐工一起读城，一起旅行。